到底是球太弹，还是打者神进化？上个球季的全垒打日常，让弹力球成为焦点。也因此，新球季比赛用球恢复系数做出调整，从去年的0.540到0.580缩减范围到0.540到0.560，中间值为0.550。光听数字或许无感。 但春训打过新球的打者们，可都有明显感受。丢起来是蛮好丢的啦，但我们在练习的时候，我发现就是，他的那个弹出去的速度的确有点落差，就是比较不弹。那球的部分也蛮快就会变形。我们在打击练习的时候，其实打没几次那个球就稍微变形。其实我们春训到现在为止，其实还没有，我们打者来讲才打过一两次，就是还没有特别的感觉。 那之后可能会有时间去接触到，那时候到时候才会有更明确的。不单是恢复系数，新球的缝线高度也从0.05英寸调高到0.07英寸，这对投手来说，适应握球手感就是首要任务。就稍微比较粗一点啦，对，就是之前去年的比较没有那么粗，今年可能就比较。 缝线比较粗一点这样子，其实丢起来就差不多了啊，只是有会没有会长名字而已啊。其实因为丢久了，都差，其实都还是会习惯它，对啊，只是打者可能会比较感觉会比较不一样啊。那个球的缝线是有变比较粗一点，对啊，然后其实对我来说的话，我应该我觉得影响不大了，对啊，然后弹性系数的话，真的是挺起来的话。 跟前几年比有落差，因为好像就是听起来会打击出去的声音没那么扎实，对，也不是说啵啵啵啵，就是可能没那么响亮啊。例如前几年打出去的球，就是打到甜蜜点的话，就是那个很清脆，声音也很响亮，然后这几次再听，感觉没那么响亮了。这缝线比较粗了，其实还没遇到实战，其实也不知道到底是怎样，就第一个感觉就是缝线比较粗这样。对我来讲是没什么差，因为。 我没有握在球线上，所以应该都还好。新球季换新球，可以说是强打验货，还有投手能量释放。除此之外，球不再弹那么远，也将出现更多守备机会，连带考验守备稳定性。但不管怎么变，5支球队都是同样的起跑点，就比谁调整适应的速度更快。YT 新闻采访报道。